咱们来看一看养殖户家里边的羊感染了传染性的休谟肺炎，这2个羊的话也基本上要奄奄一息。昨天一天死了4只，这是这2只，圈里边还有2只，这2只呢也要不行了。咱们呢现在的话采取一系列的方案的话，先看看这2个小羊羔的话能不能救过来啊，能不能救过来，然后呢咱们再去把这个羊的话去解剖。大兵呢一直在跟咱们所有的养殖户们咱在说，传染性的休谟肺炎，它是一整套的方案，不能光靠单独的去打针来解决。因为羊群的病灶点刚一开始，它一发病的时候，它是一个点，羊会出现高烧，主要是什么呢？以前的时候，咱们的羊群感染了传染性的休谟肺炎，尤其是去年的时候，它会有明显的症状。发高烧、不吃不喝不反刍，流脓性的鼻涕、咳嗽、喘、呼吸困难。那么现在呢，等咱们养殖户发现这个羊真正有病的时候，基本上就要死亡了。现在它属于轻微症状，刚一开始发病的时候只能是发烧，它没有流脓鼻涕。羊群的话，它只要是一感染以后能发现症状的时候，基本上24个小时以内就会造成死亡。所以说，咱们辨别咱们羊群得这个传染性的休谟肺炎的时候，发现有症状的时候，不能说是把它当成感冒发烧去治，一定要给咱们全群羊把控一下、防控一下，这样的话才能够大大的降低咱们养殖户的一个损失，不是靠打2针就能解决的。咱们周围全国只要是家里边的羊群有传染性休谟肺炎的，可以随时来咨询大兵。大兵可以上门给咱们养殖户们排忧解难。